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T Angel。怎么样？没有被我这张脸吓到吧？我 STI 今天就要调查这个厕所里面传出来的奇怪声音，居民被这些奇怪的声音吓到不敢用厕所了。嘘，跟我来。等你等到屁股痛。贵啊，贵！让我多拍点戏，我是人见人爱、车见车载的天使。天使啊！安尼你来扫干嘛？扫什么晒不如大地、细地、中药。Excuse me， 我是有翅膀的美天使。你来扫做什么？这里有人 complain 说这个厕所频频出一些怪声音，叫我们来调查。无理由咧，我若放倒放晒放几十工了，都无听到怪声音。是冇你看到你这怪人来才听有怪声音哦。你没有冲水啊？马桶坏了没？你头壳歹啊！你知影按钮偌垃圾，你知无？啊，个头先我放去曝晒，看到你头安尼大地啊！啊，若要抢水，你抢真济摆，甲抢真久，真浪费水啊！哇，这有淡薄吵啊！哇，原来我也可以做天使。我跟你说，厕所是公共场所，我知我们要为他人着想。我为人着想啊！就算我放晒无油水，等另外一个人入来爱用来讲吼，伊会使甲我饲水，我互人一个机会嘛，嘛是为人着想。你在自己的家里用厕所会不会冲水？家就有啦，我顾该愈甲易啦，少了我的头毛。哦，你喜欢基拉的厕所，那些使用者也喜欢基拉的厕所。我们要把公共厕所当成是自己家里的厕所，记得冲、净、扔、干，这样就可以养成保持厕所清洁的好习惯。Toilet business is everybody business。你跟我进去里面冲水，还有用这支牙刷刷干净。哈，and keep in 来入马桶。要不要做？看到你我怪爱放晒。你最好跟我刷干净啊！等一下回来 spot check 你。小找有啊，很多次。 Yes, saw before a lot of times. No, I've never experienced that. 我通常会冲水了才继续用。如果是太阳脏，我就去隔壁；如果是可以冲掉的，我就冲掉。那没办法，我不要了，不要用喽。如果我要用，我当然冲水啊。I haven't flush it. Then you continue use. Yes. I flush first, then I use, then I flush 啊。很肮脏，看得有点怕了，还不要的东西。如果太肮脏的话，我可以帮他们冲。 No choice, then must flush 啊。then 我 flush 跟他 flush This is depend on how you train at home 咯。稍微有不一样了，家里觉得很舒服、很自在呀。在外面我们尽快用完快就离开了。Public toilet I don't really spend a lot of time inside lah. So as in just go there. Quickly use, quickly come out. Yeah. I don't clean it every day. One day wash 3-4 times 啊。我们希望清洁，别人也希望清洁，所以以心比心，我们应该保持清洁了。